玄宗是位女人，好爱到处游玩，但对女人玩世不恭的个性，随着她驻留的地点早已传遍整个台湾。尽管父亲病入膏肓，而她最后的遗愿就是希望能看到自己儿子娶位好媳妇回家，但玄宗还是无法改掉她喜爱玩女人的兴趣，所以女人们都离她远去。玉涵，好久不见。对啊，好久不见。あなたはどうですか？悪くない。日本はどうですか？私は大丈夫です。いつも私の店に行って、もちろん、私はまた、コーヒーのカップが欲しい。某年冬天的夜晚，玄宗一如往常的去华清池打工做救生员的工作。哎，这种天气应该没有什么人要下车吧？不过还是希望有法政系的女大学生来。只要他们都不跟我们联谊呢？哥哥哥哥，可以教我游泳吗？对啊，最想要学会做男生啊。好，来工作。一二三四。你刚刚跳的跳得不错哎，你是有学过啊？嗯。你是不是有去过那咖啡厅？我之前好像看过你。对啊，你怎么知道？反正我也常去啊，而且有一次你这边看到你跟那个店员聊天嘛，你就聊一下就走了，这是你的吗？应该是吧。好，不好意思，我刚刚有事，拜拜吧。好啊，拜不。等一下那个，从此之后，玄宗日也思，夜也思，每次都想利用机会巧遇她，可惜都扑空。他以为自己纯粹喜爱美人，但是对于世上所有美的事物都会向前去追求，但他没发现，其实爱情之神正慢慢降临。你还好吧？我还好。来到旁边休息一下吧。你要小心哎，最近天气比较冷。那我先去忙了，还有工作。等等，谢谢。没什么大不了的。这本来就是我的工作，拜不。终于下班了，今天要去看最新的电影。我叫杨玉华，刚从日本留学回来，今年大一。哦，
因为人家绿团的，我叫那个唐玄宗。啊，我知道你叫什么名字啦，你叫唐玄宗。整个小镇没人不知道你的名字啊。原来我那么有名。今天是圣诞夜，你有什么安排吗？没有啊，我今天没有安排。要不我请你看场电影？要不要啦？我觉得可以。走吧。之后，玄宗与玉环的接触更加频繁，但某天他突然消失了一阵子。自从遇见你的那天起，我已经忘了自己。干嘛啦？嗨，无论走到什么风景，白天黄昏，黑夜到了黎明。听来的那些流言蜚语，当浮云飘过天际，我会用时间证明，全心全意去爱你，只要你愿意敞开你的心，让我抱紧你。你是我唯一的唯一的唯一，再也没有谁能代替，除了你。要与你分享我的一切，我的生命，哪怕有一天被糟蹋丢弃。你是我唯一的唯一的唯一，请让我永远陪着你，守护着你，这雨，只要你说愿意。哎，你早偷听到什么吗？是什么？你是我唯一的唯一的唯一，再也没有谁能代替，除了你。要与你分享我的一切，我的生命，哪怕有一天被糟蹋丢弃。你是我唯一的唯一的唯一，请让我用说愿意。今天一早，玄宗就收到家里传来的重要急信，母亲叫他尽早回故乡，因为家中的父亲大人生了一场大病，希望在父亲生前，玄宗能完成他最后的心愿。但从那天后，玉环再也没见到玄宗，没能打听到玄宗的下落。玉环不断地想去寻求他身边的玄宗，没问题。可惜也没人知道玄宗到底去了，甚至宿舍女孩最近交女朋友了没？还没，没对象怎么交？哎，工作不要太辛苦啊，身体要顾啊。玉环你来了，对啊，那来杯咖啡吧。最新的，今天刚进的咖啡豆。玄宗，你到底跑去哪了？玉婉，你怎么了？怎么心情不太好？发生什么事啊？
老板，你最近有没有看到玄宗啊？哦，你说跟你时常走在一起那个帅帅的男孩子吗？嗯，对啊，他最近好像消失了。对，他也很久没有来店里了。他上次来店里的时候有给我一封信，叫我要寄去他上面写的地址，然后他却没有说要寄给谁。嗯，我可以看一下吗？啊，好，我找一下。这里。哎，这不就是我家住址吗？哦，真的假的？你赶快打开来看看。就是说你今天要几点回去啊？来，等下就走，等下就走，让我待一下。住的城市从不下雪，记忆却堆满冷的感觉，思念的忘记，霓虹扫过喧哗的街，把快乐赶得好远，落单的恋人最怕过节，只能独自庆祝，尽量喝醉。我爱过的人没有一个留在身边，寂寞他陪我过夜。 Merry Merry Christmas Lonely Lonely Christmas， 想祝福不知该给谁，爱被我们打世界。 Lonely Lonely Christmas Merry Merry Christmas， 写了卡片能寄给谁，心碎得像街上的纸屑。的恋人最怕过节，只能独自庆祝，尽量喝醉。我爱过的人没有一个留在身边，寂寞他陪我过夜。 Merry Merry Christmas Lonely Lonely Christmas， 想祝福不知该给谁，爱被我们打了死结。 Lonely Lonely Christmas Merry Merry Christmas， 写了卡片能寄给谁，心碎得像街上的纸屑。